因为我们多层城市打怪，在后半段呢将会有更多的俊男美女即将，然后为我们增添更多的生气，所以我才可以今天穿的非常帅气，可以跟你们站在一起。不是，因为我觉得你身材也不是，辩论应该会进步。我们特别团队一人啊，不管说就是加入，而且就是在现场的时候，大家都可以发大的东西，对啊，所以说就可以永远保持跟年轻的时候。对对对，其实很可惜的，因为在那个热气球上面，你们怎么？我觉得在上面你们居然互动，就这样子而已。你们的影迷会很生气，你知道吗？第一次见面而已，所以后面其实还有很多。是，所以是故意这样子让大家很期待。因为我真的本身我在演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很期待了。对啊，我会习惯，我现在已经在习惯书院配角。对，我现在还在习惯。对，其实现在因为跟子淳还在演，所以到时候子淳他也要改名，他也叫我爸。大家猜吧，其实除了你们两位呢，还有一位是一级更高的在后面。上去没有多久，然后就被 Q 说，那个先下来，因为有人要操作热气球，所以还是让教练来穿你的玩偶装。然后我就，那我已经没有心情顾虑他，因为我太兴奋，我要神风，拜拜。所以我就看着他离开。就第一天的时候我就没有做到，但第二天我就中午醒。可是我觉得真的是辛苦的事。刚才我看了视频，那个整个画面出来就是。真的超美，就是心旷神怡。对，其实已经美到刚刚来就但其实都不怎么，已经美到梦幻。书院片它飞到那个四千公尺，对，那个101也够高。哦，其实我们在下面有点担心，因为他们前几天一度进入到那个原子。对，我害怕那个云层里面湿气太重，或者突然来一个闪电什么的。结果其实上面的空气，我以为说，这会不会上面风很大，会吹乱我的头发？就很平静。怕是不会，因为毕竟有接触过，所以
所以大家知道他的风格。什么接触？就是我在上一档也爱了你三年了嘛。对，四年。所以，但是有加入新的角色啊，新的合作对象，所以会不一样的火花。对。然后我刚才就觉得说，哎，那个热气球第一集就会播吗？多情城市的第一集就会播，所以明天就是大家可以看两个婚礼，因为第一个是幻能跟子欣的婚礼，它在大时代的结尾，然后再来就是多情城市的开头，就是明月的婚礼，所以就可以看，因为大家一直在猜说幻能到底会不会跟佳妹结婚。就是大家都知道幻能跟子欣有婚礼，但是不知道说他到底这婚礼结成结不成这样子。没有啊，所以我是觉得说两种婚礼不一样的选择，就请大家礼拜三、四、五、礼拜都可以看到婚礼满满的人，这样很高兴。